这里一个，嗯，扭完的话就扭完了之后就把这个一起放扣扣扣这个。哎呦我操！你让我这么拆我。是，扭完了之后就直接就出这个面板了。这面板后面有线，有线。抵住这个扣子下面有线，还有上面这三个，这三个嗯，对，三个按钮。嗯，就是。我已经拆了，这三个。嗯，然后就把这个拆这个了，拆的中了，我们现在拆一个，然后就这个先放出来，装到我们的机器上面，就这一组，再把它拿出来放到一边，再做。我们之前就是旋钮拿出来这一种，嗯，全部拿放在一边去，嗯，这个头孔径，啊，我要把螺丝丢到哪里去了？看看。Thank you.